困过身，曲折拍扁叫我跌入尘，拘我魂，条条规训叫我忍了吞，笑我的虔诚，迈不出家门，要不正要我忍，浑身的走完这一生。可是我听见风来自海上和天空，他说别低头，低头便入牢笼。你是海浪，也是长风，怎可以上锁了？那心不服，管不住，是我眼中的刀锋。这世界容不下，那就刺破它吧。我的苦笑，我的疼痛，终将转身。这老大家的他守得住。这难说呀，年轻啊。哎呀，我的姐，我说的不仅仅是看人，还有我姐夫留下的那些财产，你也得看紧喽。别让老大家的都搬回娘家去了。老二家的啊，你上门口看着点儿去呀，别到时候娘家人搬走什么东西，我都不知道呢。哦，去。还有姐，这平日里呀，这家里只有孤儿寡母的，都没个老爷们儿。你千万不敢对外漏财啊，让人知道了惦记，听见没有？知道，哎呀，我知道。哎呀，我是你亲妹妹，就我向着你，别忘了啊。知道。哎呀，我别哭。哎呀，姐夫啊，你怎么走得那么早？要我说，做啥生意啊？少华，趁年轻，赶紧找一个人嫁了，这日子才有盼头。嫁人才有盼头，我自己不能给我自己盼头。可是，这姑爷才去世多长时间，就给少华说这些干啥？哎呀，我这不是为他好吗？嫂子，你就别替我操心了。我自己的日子我知道怎么过。这个是我这几年存的私房钱，给你拿去花。哦，我不能要。你就拿着吧。我知道我给你添置的这些首饰你不稀罕，但是还是带着吧，万一手头紧，还可以卖了换钱。等我去了北京，我一定要努力挣钱，把你想要的全都给你买回来。你放心吧，我这辈子都会对你好。我发誓。你看你的手那么冰，你说你出去那么久，你怎么不多穿点呢？你把自己冻坏怎么办呢？
你就不怕爹把你的腿给打断了？如果你救不出二宁，你肯定会难过。相比腿断，我更怕让你伤心。我有娃了，爹，我有娃了，我有娃了，我有娃了。从今天开始啊，以后每天早上起来的早饭，就按照这个定规定量来啊。喝中，喝中。娘，这也太少了吧？这还少啊？不少。你们俩吃粗粮，我跟轩轩吃精粮。为啥？为啥？就是为咱家里没钱了。喝粥，喝，趁热喝。娘明明有钱的，从北京城家里走的时候，二顺给了娘几十个大洋呢。嫂子，你脑子灵主意多，想想办法呗。啊，什么办法？让我俩能吃上精粮的办法呀。我不想天天吃窝窝头啃苞米了，我想吃白面馒头，我想吃肉，我想吃。你刚才说，二顺给了娘几十个大洋。啊，我亲眼看到的。嫂子，你想到办法了？什么？给你40个大洋？娘，您看，咱家现在呢，吃喝是不愁，但是咱给长远计算是吧？我觉得还是应该再做点小生意。你又来了，你这孩子你怎么就不能安分呐？做生意那都是男人的事儿啊！你在家带孩子有吃有喝的不好吗？咱这儿靠着齐州药市，家里一直是做药材生意的，天时地利人和咱都占了，不做生意，那是不是太可惜了？做生意有二顺呐，不用你。娘，我保证，我做生意挣的钱都给家里贴补家用。二顺给的钱现在够家里用。不，那我这不还和宋平吃着粗粮呢吗？谁家过日子不精打细算的呀？娘，这样吧，我给您写张借条，行不行？我保证3个月连本带利40个大洋都还给您，行吗？不行。你做生意，你亏了本怎么办呢？你写借条，你到时候还不上怎么办呢？我还真上官府，我告你去。你到时候你告诉我，你这钱你补贴你娘家用了，我跟谁要去？不行，娘，从今天开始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你不允许迈出这个大门一步。小华，大哥，你怎么来了？娘病了，说让你回去看看。啊，这前2天还好好的，怎么回去就病了呢？大哥，我跟你说话呢，娘到底得什么病啊？严不严重啊？不严重，就是受点风寒。她呢，总是闹着要见你，没别的。那就好。干嘛？给轩轩的。哥，我不能要。你嫂子不知道，拿着。谢谢哥。停车！哎，小华，你干嘛去？我给娘买药，顺便看看。哎，不用了。易掌柜，你看我们这瓷碗成色。整麻袋都是这成色吗？对，都一样。啊好，2角1斤。
易掌柜，求求您，再给添点儿。2角1斤，我们没法活呀。1文都交不了。我们种紫菀这么多年，从来没有卖过这么低的价格呀。我也没办法呀，这是随行就市了。易掌柜，我给你跪下！哎呀，你给我跪下也没有用啊！这么大岁数，我又没法给你压岁钱，对不对呀？别烦我了，再烦的话就1毛5了哈。不用求他了，齐州这么多药商，我就不相信找不到一个公道的。走，没用的，我都问了，都是这个价。其他药商都跟守元药庄结了盟，一起压我们的价。住嘴！怎么说话的？什么叫结了盟压你们的价啊？是我易大金人缘好，别人做生意呀是同行是冤家，我做生意就是同行，亲兄弟，搞钱齐努力，长点学问。我们药农起早贪黑，风里雨里，是指望把紫菀卖了，让一家老小有口饭吃。你却趁紫菀丰收联手压价，诚心不让我们活呀！你这么黑的药商，不怕报应吗？你放屁！谁黑心了啊？你刚才也已经说了，今年是紫菀丰收了。紫菀是什么？是药，它不是粮食。如果是粮食丰收了，我收一大堆粮食，我可以满街喊，我说啊，我们家粮食便宜啦，你们多买点粮食，多吃点粮食。这是药，我收这么一大堆药，我上大街上喊，你们来我们家买药啊，大家都多吃点药啊，我又不是黑心一商。我告诉你，你如果不想卖的话，让你们家的紫菀都烂在地里，看谁心疼。这药我还不卖给你了。走，易掌柜，我们好商量。要不收啊？易掌柜，你们守元药庄在咱们齐州已经赚得盆满钵满了，就让点利嘛，让这些药农吃口饱饭吧。哎呦喂，您谁呀？易掌柜，不好意思，这是我妹妹，刚从外地回来，您啊别往心里去。我不会往心里去，即使妹妹也不是外人，菩萨心肠。那您出高价，把这些紫菀收过去，我绝对不跟您抢生意。哦，可我们家已经不做这生意了。你不做这生意，你瞎掺和什么呀？啊，感情钱不是从你兜里掏出来的，你不心疼？你真是站着说话不塞牙。易掌柜，这银联乃是我太爷当年亲手所书，也是我们池春堂100年的经药制，而唯利是图、欺负药农，这和我们池春堂做生意的初衷已经完全相悖了。别介，别我们的，我们什么关系？现在这个池春堂跟你们楚家已经没有半点关系了。这个池春堂现在是我说了算，我如果想砸了这块匾，我就拿下来，踩在脚底下，我跺上去，我转个圈，跟你有什么关系？易掌柜都有得罪，不得罪。你们几个想卖2角，不想卖走人。小华，走了啊！你说你呀，都是些不相干的人，这又何必呢？有朝一日，我一定会把池春堂再要回来。娘，啊，您这都受风寒了，您还在这院里坐着？哎，娘没事儿。您没生病，什么意思啊？娘等你呢，你嫂子给你寻了一门亲事，这不，媒婆都来家了，想看看你。哎呀，妹妹，你回来啦！嘿。少华，我跟你说哈，哎呀，你这妹妹啊，果然长得漂亮。哎呀，这个曾老爷呀，年纪也不大，今年刚53。哟，那确实不大哈，只比我大30岁。对呀，身子也健壮。大夫都说，整个曾家村就曾老爷的钱他没挣过，那还真是难得。而且我跟你说哈，他家里有300亩药田。那挺殷实的，可不殷实吗？而且他出手大方呀，他给咱们30个大洋聘礼。30个大洋啊！更难得的是，去年曾老爷死了老婆以后，
家里啊就没有其他人了。2个女儿一早就都嫁出去了，你一过门，整个曾家呀就都是你做主。可是我这丈夫啊，才死没多久，我这马上另嫁的，这让旁人听了，该怎么说我呀？就是啊，韶华，就算要改嫁的话，也得再过几年吧。哎呀，妹，你要再过几年，我跟你说，你的脸蛋可就不是现在这样了啊！那个时候你要再想找曾老爷这样的家，难了。再说了，那曾老爷都50好几的人了，还想着赶紧再有个儿子呢。我说大侄女儿，就算是你能等，人家曾老爷可不愿意等。哎呀，耳听为虚，眼见为实，我想亲自见见这曾老爷。如果真像你们说的那么好，这事儿他也不是不可能。大侄女儿，你想什么时候见？择日不如撞日，今天就行。行。方大娘，我想和曾老爷单独聊几句。你先出去啊，不好意思啊。啊，行，那我先在外边等着，有事叫我啊。啊。曾老爷，您对我还满意吗？满意，相当满意。我这50个大洋没白花，太值了。来来来，走走走走走。啊，好。曾老爷，您看哈，我这一再嫁的寡妇，您还愿意出这么高的聘礼，真是让我感动。别光感动啊，赶紧把事儿办了呀！我一看呀，曾老爷您就是个好人。我是大好人，我的好多着呢。成亲以后啊，你就发现了。啊，所以您既然是个好人，那我就不能害您了。这有些事儿啊，我必须提前告知您一声。你说，这小的时候哈，人家给我算过一命，说我呢命犯孤臣寡宿，在家克父，出嫁克夫。算命的事儿也不太准。我一开始哈也是这么想的，但后来发生了一些事儿啊，让我不得不信了。我7岁的时候，爷爷就过世了；14岁，爹死了；出嫁以后，到了陈家，我那公公和丈夫都没了。真的？这方大娘没跟您说呀？看来你这命挺硬啊，我也无福消受。曾老爷，实不相瞒哈，我这辈子啊，本来是死了再嫁的心了，但是呢，这今天遇到了您，您看您人又好，这家境又殷实的我，别，不值一提，不值一提。曾老爷，您是不是误会了？哎，我可不想害您啊，我就是想着这肥水不流外人田，咱俩虽然没有缘分，但我倒是觉得我有个表姐和您很合适。你还有个表姐啊？她怎么样？我那表姐呀，年龄跟我相仿，相貌上比我呢只能有上没有下的，关键是，她这人呀长了一脸的福相。这算命的说她啊，旺夫又旺子，命中注定有2儿子，能生2儿子啊！您要是不信啊，您可以去我们府家看看。您要是能看中的话，这聘礼呀，只收您20个大洋。才要20个大洋？这钱多钱少的嘛，就是个意思。主要是看您人太好了，想把您啊留在我们家里。那曾老爷，您看您什么时候有空啊？今天是初1、初2、初3、初4，我去你们家。好，那就这么定了。不过曾老爷，这事儿
可绝对不能外传，尤其是不能让你方大娘知道了。这又是为啥呀？您有所不知，这方大娘啊，一心想把我表姐介绍给她侄子，可我表姐不太情愿，这两家人正因为这事儿掰扯呢。倘若是让她知道把曾老爷介绍给我表姐，我怕她坏了您的好事儿。绝口不提。初四，对，曾老爷要亲自来家里下聘。哎呀，那太好了，妹，那我可给你贺喜啦。少华，你是真的愿意啊？那个曾老爷可真是比你大太多了。哎呀，大得多才疼人，懂什么呀？嫂子，大哥，这事儿你就甭管了，等初四那天看吧。那我得赶紧去找方大娘，我得问问她得准备些啥。大嫂，方大娘这事儿可不能跟她说了。为啥？这方大娘是不是跟你说曾老爷给了30个大洋做聘礼？啊，是30个呀。人家曾老爷答应的可是60个大洋。啊？60啊？曾老爷亲口跟我说的。他居然扣我30个大洋啊！他，所以说呀，这方大娘这人她不可交了。我要再跟他说半句话，我都不姓周。还有啊，这事儿也不能跟任何人说了，万一陈家的人知道了，肯定作梗。对对对，妹，还是你考虑周到，不说不说。等初四那天呢，我就随便寻个由头回娘家一趟。但是在我回来之前呀，还是辛苦嫂子您把这家里好好的收拾收拾，好酒好肉备着，咱不能让曾老爷小瞧了咱楚家。哎，放心放心，嫂子一定给你办得妥妥当当的。这曾老爷比陈家有钱，人还大方，若是这门亲事能结成啊，这以后咱楚家需要帮衬，就凭我的本事，定能让他服服帖帖。哎呀，太好了，妹，你终于开窍了。娘，哎，少华到了吗？哦，还没呢。这都快到晌午了，怎么还不回来呀？可能是路上耽误了吧。少庄，少庄，去看看你妹走到哪儿了。我就担心别是陈家那老太婆把她给绊住了吧。哎呦，你这又是鸡又是肉的，这得花多少钱呀？1个大洋。花这么多？娘，舍不得孩子套不来狼，曾老爷给60个大洋呢。啊，也是。哎，我记得咱们家没有什么余钱了，你哪来的这1个大洋啊？我管冯大姐借的，回头还她不就完了吗？我觉得呢，最好是今天曾老爷就能下聘。我说你至于吗？啊？什么至于吗？我还不是给你妹妹面子呀。她那天特别跟我说了，不能让人曾老爷小瞧咱们楚家。来，换上。哎，换上呀！不换。你刘燕儿，曾老爷来了，快点！这么早就来了？娘，曾老爷，
哎，曾老爷好哎，你好，你好，周燕吧？呀。你知道我？那当然了。不好意思，我妹韶华她还没回来。不，你妹妹在不在不重要，有你在就行了啊。哎呀，曾老爷，你可真会说话。哎，曾老爷，屋里坐吧。请。那我先进去了啊。得，不客气了啊。哎，娘，烧水。曾老爷，我家妹妹提到您，真是赞不绝口。对这门亲事呢，也是特别的满意。曾老爷，您满意吗？我当然满意呀。哎呦，您满意就好，真是太好了。你妹妹说的时候，我还怀疑呢。今天这一看，果然旺夫已死啊！曾老爷，您可真会说话。哎，要不今儿咱们就把日子给定了？这么快？好事儿嘛，那当然是越快越好啦。你比我还急。你不急呀？人生的3大喜事儿，洞房花烛夜。怎么着？你都想到洞房花烛夜了？曾老爷，你可真有意思。不洞房花烛夜，怎么生儿子呢？对，生俩儿子。说好了，曾老爷，明年生儿子。明年？就这身材，等不到明年。你干什么？嘿嘿嘿，咱都洞房花烛夜了，有什么害羞的样儿，是吧？这个老东西，看这笔要这么拿，看树，那给我真给我认上，那个树啊，就说那个媒婆啊，那脑子有问题呀。人家男人好好的，他把那个媳妇儿介绍给那个老头儿，那老头儿还上门提亲呢。啊，当着人家男人的面提亲，可不吗？还到人家里还动手动脚的，哎呀，真丢人！哎，娘哪个村子的事儿？楚韶华，你干的什么事儿？你还敢算计我？楚韶华，我这儿跟你没完！啊，我还跟你没完呢！你敢打我？我是你嫂子！你要真把你自己当成我嫂子，你就做不出来这种下流的事儿。我告诉你，今天我婆婆和我弟妹都在场，我要是把你做的好事说出来，恐怕想打你的就不止我一个了。我那是为你好。哼，为我好还是为你自己好，大家心里都清楚。周燕，我警告你，这次这事儿只是一个小小的教训，往后你要还想再跟我这儿打馊主意，我有的是办法收拾你。行，楚韶华，我也告诉你，从今以后，我和韶忠和你一刀两断，我们没你这门亲。干嘛？给我滚！别跟我得意，有你哭的时候。嫂子，你干嘛打他呀？娘刚才说的那事儿，那媳妇儿就是他啊。我一回来就明确告诉过他，我呢只想带着轩轩好好的过日子，其他什么都不想。他却编排我，想把我许给一个老头做填房，还想从中捞上一笔。那你又把那老头你介绍给他了？他要这么算计我，我也不可能客气。就是，你早说呀，老大家的！那刚才他进来，我就给他俩耳刮子，以为我们陈家人都好欺负呢。就是，活该。不是老大家的，那你以后你就不打算再嫁了吗？娘，我要真有这样的心思的话，我就不会跟我那嫂子有这一出了。老大家的。这些年大顺儿跟娘可是没白疼你哟。娘，别跟轩轩面前说这些。好。
写的真好。从今儿以后啊，你们俩那个都吃精粮，臣家不缺这点。那娘，您能借给我20个大洋吗？借钱？嗯，绝对不行。这，你借钱，说了头口。这些多少？死当还是活当啊？死当多少钱？活当多少？死当25大洋，活当15大洋。这些首饰，置办的时候至少得100大洋呢。死当吧。得嘞，破铜烂铁一堆，死当25大洋。等等，再加上这个，这么着，我再给你加1大洋，一共是26大洋。那大叔，您这一季大概能收多少子碗啊？1000多斤吧。全部给我吧，我按历史最高价3角5一斤跟您结算，怎么样？当真？当然，我们可以立约为证，而且我现在就可以付您1成的定金。等齐州要事结束那一天，我将付起所有的尾款。好好好，太好了。但是啊，我可有条件的。第一，就您这些子碗，不能再给其他人了。第二，您给先交货。第三，咱们之间所有的约定，必须严格保密，不能告诉任何人。没问题。用还没有交货的生药抵押，我们从来没有做过这样的生意。所谓抵押，不过是以物质钱。虽说生药抵押没有先例，但我手上这批子碗，的的确确是值350大洋的，并不违背以物质钱的根本。但是子碗的价格有高有低啊。那就按上一季子碗的价格2角1斤来计算，我手上这批1000多斤的子碗，价值怎么也有200大洋了。而药市上从来都是上一季涨的，下一季必跌；上一季跌的，下一季必涨。所以你们银号并无风险。我最多只能给你150大洋。也行。各位大哥，我这手上是1成的定金，一共是150个大洋。我也没别的要求，就是希望您把手里这4000多斤的子碗，收割之后全部都给我，账期到药市最后一天。我以这4000多斤子碗做抵押。最多给你500大洋。你们不用亲自到药市上去叫卖，也不会被那些药商联手盘剥了。这个我借4000大洋，以我手上的15000斤齐州子碗做抵押。15000斤，也只值1500大洋啊！这齐州的药市马上就要开市了，也不知道子碗的价格能不能涨点儿。你一个开典当行的，怎么关心起子碗了？你是有所不知啊，我手里面有1万多斤子碗呢。你还别说，我手里还有4000多斤呢。我手上也有齐州子碗，倒是不多，只有1000多斤。哟，奇了怪了，你们手上怎么都有齐州子碗？不会你们都要改行做生药生意吧？对呀，你们手上怎么也有啊？我的齐州子碗是陈家村的陈大少奶奶来抵押的。哎，我的钱也是放给她的，也是以齐州子碗做的抵押。不会你的生意也是跟他做的吧？坏了，
正是他。那有问题啊！你要带多少款啊？啊，我想带5000大洋。这么大笔款，必须有同等价值的抵押，我们才敢放款。我这手上呢，有4万多斤的齐州紫碗，至少价值8000大洋。只要齐州药市一开市，我就可以全部兑现。想让我放款给你，绝不可能。陈家大少奶奶，你可真是打了一手好牌啊！我们几个在钱庄银号也算是经营了这么多年，居然都被你给骗了啊！得亏我们发现及时，看你今天往哪里跑！几位掌柜，这是发生什么事儿了，让你们如此惊慌啊？你用35大洋骗了我150大洋，现在竟然还想从大发银号骗5000大洋走。赵掌柜，您这个骗子，我有点不服。请问，我跟您签约的时候哪一句不实啊？可是，哎，你拿着我们的钱打着滚的抵押来抵押去，你胆子可真大呀！我虽然胆大，但是做的并未出格。你们这几家，谁家定规了，我不能这样抵押。哎，你们看看啊，嘴还这么硬，哎，就是。你们的本金，我都用在了该用之处，而抵押给你们的紫碗呢，现在都长势喜人，眼看丰收在即了，你们的本金和利银，也都可以圆满收回。哎，你们应该感到高兴吧？可你这么做，知不知道这风险有多大？当然知道。如果今年齐州紫碗的价格跌破2角，那我就颗粒无收，你们也只能收回本金。但是如果跌破了1角8，那我们大家都有亏损。哎呦，姑奶奶，这钱我不放了，你退给我吧。哎，我的钱你也退给我。听这话意思是要违约啊？哎，这话要是传出去了，正康钱庄和双福典当行的名誉可都是大打折扣的，而你们在这一行的名声也都会有损失。老孙老钱，稍安勿躁啊！不要冲动啊！哎，顾不了那么多了，你是区几百大洋，我可是上千的。我的也是啊。不过话说回来，你们贷给我的款子，我已经全都给药农了，我现在身上可是一文都不剩了。你，我知道你在怕什么，您不是就怕今年齐州紫碗的价格跌破2角吗？但我有办法，不仅让今年的价格不跌，我还甚至能让今年的价格远超历史最高价。有什么办法？其实去年紫碗的价格大跌呢，那都是因为药商们联手压价所致。那我们今年可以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呀，把价格抬上去。这怎么抬呀？那就需要李掌柜帮忙了。我？只要您能把5000大洋贷给我，让我把这一季的紫碗都收完了，那今年齐州紫碗的价格就是我说了算。贷给他，老李。不是，你们刚才还在这……哎，老李，你必须得贷给他，要不然我们大家都完了。5000大洋呢？不是还有4万斤的齐州紫碗吗？那万一卖不出去呢？卖不上价呢？哎呀，老李，只要你进来，那一切就都不是问题了啊！这样吧，李掌柜，如果您肯贷给我，让我把这一季的紫碗都收完，那你们的利银，我可以再上付1成。老李，如果你现银不够，我可以拆借给你啊。老李，去年你求我办事儿，我可都答应了，今天是你还情的时候。不是，老李，别犹豫了，这买卖准赚，可以进。那5000也太多了，4000够吧？足够。小王，哎，大少奶奶，今天怎么样？哎，我跟您说啊，
今天来了好几波客人，价格给的都挺高的，最高开到4角一斤。但我按照您的吩咐，把他们都打发了。好。大少奶奶，我想问问，您到底多少价格才肯卖啊？大少奶奶，有客人。谁是主事的？是你，易掌柜，好久不见。是啊，好久不见，长出息了。我说怎么着，这个齐州城的这个紫碗看不见呢，原来都在你这儿啊！哎，请坐。是啊，一共10多万斤吧。哎呀，你自个儿收这么多，卖得出去吗？这不您都上门来了。我上门来了，我是听说你这儿好多货卖不出去，乡里乡亲的，我是过来帮你个忙。这个价钱呢，就按去年的价钱，2角一斤，全给我啊。紫碗今日的最新价是4角一斤，而且还买不到。这种谣言你都信呐？我跟你说呀，今年的紫碗品相不好，价钱比去年还低呢。小王，把那个给我。是吗？咱不说这个了哈。我这个人呢，心肠软，您呢也是年轻守寡，也不容易。我再跟你加1角，3角一斤。你如果能卖呢，我就买；你要如果觉得不合适呢，我也不跟你啰嗦，我就去明关镇找那些药农。明关镇的紫碗，全部都在我手上。那就郑章镇，郑章镇的也都在我手上。我呀，不信。那要不要我把跟那些当地药农签的契约给您看一下？嗨，不用，那个契约就是摁个手印的事情，这个事情我信你。你真不错，您厉害。谢谢易掌柜夸奖。那这样吧，我再给你加1角，4角，那可比去年翻了1倍了。不好意思，易掌柜，今年的紫碗我不卖。躺在雪地上的小毛毯，一点点融化着白鹿汗，爱茫茫的雪路上寻觅心中彼岸，小小风浪洒洒昏欲断，藏在他心中的小毛毯，一点点温暖着他心房，他低诉着春天不远，他说冬天很短，永恒的彼岸在朝着